美秀的红点行李箱，红点行李箱跟我一样，一起的红点。请问你的公斤是27.6公斤。？OK， 好瘦。OK。请问是3重金针菇吗？好累哦。几公斤？我们在讲什么？18.9。可以啦。回来之后我会胖。原本超开心有那个小朋友，在阿姆斯特丹转商店，那边有真的蝴蝶。漂亮哦！小宝宝哎，你要买吗？我的宝宝，宝宝。到荷兰而已就开始大采购，买了一堆东西。翻译弟弟，范古迷，翻译弟弟，我愿意送你这一片。Vincent。待会要去转机到柏林。还有一个水，好可爱哦！干杯！你要变奶茶了吗？你要做奶茶吗？加雨果。不要加太多，明明就全加了。Oh my god！ 买单程票，然后打车。喝咖啡，不好喝哦。我们要往前面走。超漂亮的，真的超可爱的，它每个上面的公公都超可爱的，超可爱，好想买，我妈一定会超爱。知道这里是哪里吗？查理，查理什么？查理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。中文的部分真的不 OK。当可台湾，耶，好饿哦！素食的，耶 ，Sony Center，不知道是什么地方，等一下要去逛。看起来还蛮不错的。观光客模式启动。Sony 在卖 Sony 手机，最好是啊，怎么可能？这么大哎！先逛再说。
底下的网友。好了，有卖寿饼。我没有帅哥问到我的心，白痴。没秀需要等风帅哥，真的太冷了啦。我们要去逛 mall 了。美秀带我们逛德国平价超市，笨蛋拉着腿，看起来好好笑。很有事哎，谢听。小朋友没秀，可爱哦，好喜欢哦。哎，这不能搬哎，哦，讨厌。按下去 Go！ 天啊，好屌哦！好厉害哦！好长啊！这个真的，要再买一条。哇，漂亮，这个很像小法国吐司的，可爱哦！平常超爱吃这个的。等下就要吃了吗？它被一扫而空，那我想要吃每个都没有到1欧哎，超夸张。那我要吃人可颂，哦好，这个吗？上面的可以啦。太棒了！那我们先买了好多东西。不是，类似而已。Oh my god！ 为什么我夜晚的游戏？对啊，这是什么？他们哦，这是什么活动？好帅哦！小小的房间，佳宇在戴隐形眼镜，是我们的小润tour，衣橱。泡面、冰箱，这边不能用，用了就要付5000块。保险箱、零食，我们房间超乱。美秀在干嘛？泡茶大师。哇，床很好睡，耶！好，我们现在看卡通学德文。我们在吃什么？优格，超好吃的，爆炸好吃。哦，好。嘉义的也很好吃，嘉义是香蕉嘉义这个，要来德国一定要吃哦，好，超好吃，超好吃，还配蓝莓，然后还有面包。有，我刚把蓝莓给你。哦，还喝了碧洛雅的挂耳包，这里。太好喝，好好吃啊！今天要搭公车去博物馆岛。对，看一下郭美秀今天的打扮，要这样啦，比较漂亮。太冷了，可以土色系。OK。第二天，柏林之旅第2天，遇到一个傻逼。我们今天要去哪里？我们今天我不知道我们今天要去逛博物馆，5大博物馆有很多，我们有点什么新旧博物馆啊，什么旧美术馆画廊，然后可以加盟跟活动 OK， 超多免费，就是全部的博物馆。美秀德国的马头拜，好美哦！你们来到哪里？好蠢哦！好，我要拍尖尖糖。再见，再见，各位再见。吃，看完了。喜欢船？哎，这好像就是那个观光船的，我们会搭吗？没有哎，但我们应该可以去。我也觉得可以，我们搭。好吃
好走，也好走。刚看完美术馆新的，很漂亮，只是有点博物馆可惜，亚历山大。因为看不太懂，然后又都写英文，然后翻译也不知道翻啥，一整个都在问号。你都看得懂吗？你都看得懂。现在要去哪里？我去告市集，什么市集艺术？Berlin Art Market。Market 有这么难吗？这边很简单，手机画有3个人的照片。待会放大。佳宇喜欢的 style。Your type, yeah. Oh. 脖子那一刻，他刚脖子这样了，他刚脖子这样了，我又学他弹。这是个菜。100% vegetarian。因为太好吃了，所以他们2个回来买。再一个，再一个吗？再试试看这个，试试看这个，一口这样，一口这样，一口这样。OK。再配上这个公园，哇！云秀的自白，告白。这是可丽饼啊，可丽饼，crepes， 乱点一通，吃了。我刚刚就跟他说前面的正没点什么，前面点。好吃吗？还蛮好吃的。哦，颠覆我们对柏林食物的。我觉得那个酱太甜。一回来就立刻没卸妆、没拆耳环，直接睡着，很累，还睡稀了哦。柏林地啊，小心情啊，好紧张，好多哦，很恐怖，怕吗？好怕哦，可以叫陈保护。叫陈。You think you breathe? Yes, I am. 我只能用一句成语来讲，屁股尿尿。
啊，难得觉得很害怕。对啊，你难得国内的真的训掉，大家要帮我，我要头很痛，大家都流脚汗，我现在手汗在爆流。我也是啊，好恐怖哦！柏林地牢真的可以来啦，好恐怖哦！书还蛮棒的。对啊，哎，你看他翻下我们那张照片。哦，可以啦。好冷哦，今天差不多可以回家，可以回去，可以回去饭店，可以回去，太冷了，可以回去台湾了。我现在在等轻轨，然后要去逛市集。今天有很多市集，今天是星期日，有3个吧，希望等一下还来得及。现在是2点多。我们刚刚去玩柏林地牢，佳宇说他人生没有这么害怕过。妈，我要回家。还有遇到外国帅哥，保护我们。生命有听到吗？阿宙刚从坟墓里面跑出来保护我，笑死！快不行！大家一定要来玩，好玩！柏林地牢，好玩！要带勇敢的朋友，勇敢的，要把胆子带出来。一定要找一个头发卷卷黑黑的人。谁啊？到底是谁？就在刚刚那个认名。找他，每一次就找他。阿敏。第一次坐轻轨。发音可以帮我们录吗？我要跳个我喜欢的。是个老奶奶，好漂亮哦！第2个是太便宜了吧？而且什么时候可以找得到我们？我们走到哪里都找得到好漂亮哦！喜欢，只要有花的地方，每次都喜欢。因为我是号称花仙子。泰式素食，来，我相信素的一定会比荤的好吃。哇，好，可以开吃了。好，你们两个开吃。现在希望只能寄托在泰国料理，很好吃。你怎么超会点的？但是只能3个人吃1个，好，太重口味了。Einmal Schoko, Cappuccino klein.终于来到我们今天的最后一站了。柏林电视塔，这是你那个好看哦。你饿了吗？
餐，哎，第3。哦，这边几天？今天比较便宜。今天的第1站，犹太人博物馆。来到犹太人博物馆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就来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就会知道了。请跟我走，来。好。我们刚刚走错了，走错地方我们了。现在要去真正的犹太人博物馆，对，我们也不知道在哪。电视塔的小徽章，嘉欣小徽章，我爱嘉欣，你爱嘉欣，把我整进去好不好？这才是博物馆。小楼很臭，他刚刚那个也写 museum 啊，这感觉是好的游客中心馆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吧，跟着佳宇 step by step。外面好美哦，哇，这边不要走错了，这个才是博物馆。哎，要干嘛？懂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走对了。准备好我们的柏林卡。远方的城，还好吗？结束。对，我们今天的9M88生在这里。哎，这里拍起来很漂亮哎。海神喷泉，佳宇的最爱。海参波塞顿。这个人脸呢？对啊，前面是我啊，你不是喜欢穿短外套？短外套。You fucked it, friend, it's on its head, it struck the street. You're in Milwaukee. And once I knew I was not magnificent. Straight above the highway. Chicken bacon stick without 终于爬上来了，好长哦。在船。还在喘。我们终于爬上来了，柏林大教堂，超美最高的，层，5欧值得，我值得了。超值得。
一定要来，一定要来，没有来等于没来过。超开心，离神越来越近。超级无敌中国味的动物园。想玩吗？这是小朋友的游乐区。还是我们先去看动物，你先在这里玩。好，不要，把你寄托在这里。托给谁？就给一个帅哥吗？哪一个帅哥？我找一下。那只是在干嘛？可以问一下吗？在干嘛？暴动了！会弹起来哎！哇，我追不上他们了。我松口手。我唱歌给他听了。你要看斑马了吗？好，你唱。斑马，你不要睡着啦。是狮子王里面的哎。转头，转头，转头。准备啦！你吉娃娃。我要躲在下面给你踩，看不到熊猫。梅秀与梅秀最爱的熊猫，好可爱哦！来第一招，哇！第二招，哇！第三招，第四招，再努力一点，你可以的。可以的啊！正面正面。Hello。Choose your favorite flavor. Wähle aus 2 Geschmacksrichtungen. Sweet. Remove the box, unfold it, and place it under the popcorn dispenser. Bitte das Bild wegnehmen und durch Zeichen drücken. 怎么用啊？ I hope you enjoy it. Remove Popcorn und lass es dir schmecken. Enjoy。哎，很满呢，怎么办哦， ？Oh my god，好酷哦，有点满呢。掉下去了。刚旁边的人也是这样。你会吃到咸的哦。有事多饿啊！耶！还是咸的。你要出体验。好普通，真的假的？就很想再喝可乐。哦。
压力呢？ 怕同类了。它会咬我。他吃，给他吃。我了。啊！他要吃，他要吃。它发现我了。哦，他们都来了，好。发现我了。来我喂了。好，你喂吧，我在录影哦。No， 吃完了，没有了。Cheese。哎，他被我哥哥吓走了，太没礼貌了吧？国外的猫咪，什么意思？我没有请你。哦，可爱。大叫哎。 屁股好可爱哦！ 'Cause you know I didn't want it to end the night you finally let me hold you. 'Cause you know I didn't want it to end. 这个它会玩水。小狗，你看，它这样，没看错你才对。 Maybe I can look and maybe she won't. I quietly ask if she's near my throat. But the soft looking down to me into her face, reminding me of the time I made this kiss on my shoulder. 动物园一日游，好玩，耶！最喜欢，都喜欢。气也是假，气也是。大家不要太气了。海狗，海狗很威厉害。秀，现在要去哪里？我现在去纪念品店。我们留了1个小时要逛纪念品店。最开心的就是逛纪念品店。耶 Follow me.！OK, follow you。居然可以在德国柏林吃到 Five Guys。Oh my god！ 还有 Combine。Combine。哦 ，so good。